今天一位卡宴车主联系到我们，他说今天经过施工路段时车辆剧烈颠簸，等到达目的地发现车身歪了，再把车开起来还带有异响，关乎行车安全，他很着急。于是他先去了附近的小维修店，可是给出的方案并不放心。问到 4S 店，昂贵的报价和较长的修理周期，又让他放弃了这个选项。多方打听与刷视频时，发现了我们，看了多个案例后，联系了我们，听到我们给的方案和报价比较满意，于是便小心翼翼地开了过来。收选皮囊后就维修完了，觉得我们效率高的，可以点个小爱心收藏一下，防止找不到。